听到声音的打一个3。好，欢迎收听船长午后 YY。今天先说一下内容吧。今天这个昨天有很多同学问我这个指数怎么做，前两天其实也就问了。我回答他的是有没有看留言？我回答他的是，这个打字啊，打清楚啊。您在什么地方？我说，请教老师，这个股票池设指数怎么弄？要把自己买的股票做一个指数。我说打字说不清楚，今天 YY 就是直播啊，一直播来说，我习惯说 YY 啊，这个来说一下，大家到班级去喊一下，我只说今天这一遍，听不懂的那也没办法，好吧，这个东西也不包你会的，但应该能听懂。然后你就可以把自己买的3个股票做成一个指数，你每天只需要看这个，你就知道你大概涨还是亏了，很简单，好吧？到班级里去喊一下吧。我只说一次啊，以后再问我一概不做回答。这个也给大家要有一点勤劳这种意识啊。就像我昨天用这个曾国藩的话，天下古今之庸人，皆以惰字之败，用功不求太猛，但求有恒。很多同学就是这样的，一个是懒惰，3天打鱼2天晒网，有的呢就是刚刚发现我这个公众号，回看发现又蛮准的，哇，发现宝藏了嘛，他就很猛，一个礼拜呢每天复盘个3-4个小时5-6个小时，但是呢他没有恒心，他很猛的弄了1个月，他就又放弃了。放弃的原因有很多种，一个太累了，身体不行了，或者短时间股票没有见效了，或者巴拉巴拉，这个东西是要时间的。我从大学毕业炒股票，现在也快20年了吧？那这个非一日之功，我每天哪怕只花1个小时，我肯定不花1小时嘛。我复盘，现在有写文章，那就时间花得更久。写文章也是对我股票，我跟一些你们会发现很多做财经的大 V 他不写股票的，他跟你说故事啊，或者写国际新闻，他不写股票的。那我现在我是写股票的，对我来说也是一种这个学习就是更加深，就像老师备课更加深印象。那你算我有几个1万小时，不知道几个1万小时。所以今天我在蟋蟀，我有个蟋蟀群，蟋蟀群里很多愤青啊，他们就发这个股票怎么，我都给大家看一看，就发那种不好的话，咒骂抱怨的话，是我最讨厌的话。我话不多，按道理来说我也不应该在里面发声音，我直接把我2个小账户照片一拍，大概5-6个股票全红，差一点的赚几十万，多一点的赚100-200万。沃生生物直接有一个账户是2个账户加起来大概有400万盈利，我就直接截图发出去。话不多说，直接发这个。我说股票很好做，我下面一句只是你不会，我没发，懂我意思吗？这按道理我也不应该发这些东西嘛，但是我实在讨厌懒惰的人，没有恒心的人，然后还抱怨的人。听明白我的意思打一个3，没有任何炫耀的成分，就是很讨厌这种人。但是因为是蟋蟀群嘛，我也不便多说，只能默默的在里面，因为我要买蟋蟀罐，买蟋蟀嘛，但看到了还是会吐槽一下。好，这个我先说股票好吧，然后再说这个等人到齐了我再说这个指数怎么编制。这个股票呢，上证指数今天这个关键点啊，来跌破了2963这个位置呢，今天呢牛逼吗？可以看一下非加权平均数2963，碰到就下来，看到没有？看到的打3。2963，2929很遗憾，加权平均数跌破了，为什么呢？因为实在是权重股啊。我们看一下总市值比较高的平安啊、茅台啊、招商银行啊，这些太带指数了，所以赶快要修改指数这个方案，那就被跌破了。但是呢，好的东西依然好啊。我最重仓位的沃生生物，来，是不是还就是每天都在挣钱，
每天都在挣钱，挣钱挣到你手发软。你不要看一个点，一个点如果你买了1000万，一个点是多少？10万，轻轻松松的，你都不用做差价。这个平台40块钱左右吧，现在48、49，又20%了吧？它不需要每天涨停，它就每天涨不停，对吧？沃生生物是一个，恒生电子第二仓位中的来，今天涨多少 ？2.91， 昨天3.8，马上要95块钱了，离105块钱也非常近了啊！只是现在涨的呢快了一点，这是我担心的。布林线上轨我也猫了它，放量的话今天也收了一个上影线，做了一个天使这个叫什么点蜡烛的测试图，这个我就可以不用执行我的减仓策略，听明白了没有？如果我要减仓，我也会减在我的投机票里面，是吧？好，我来回答这个叫发发空姐的问题。他说现在还能买吗？同学来回答他，不瞒大家讲，这个叫发发的这个人是现实当中我认识的，所以他敢在这里这样问。这两个股票我大概刚认识他的时候就跟他讲了，他问我有什么股票，我就告诉他这两个股票了。他到现在还来问这样的问题，说明什么？同学们，天下古今之庸人皆以惰字之败，是不是这样？什么拿住他没买啊，几个月前就已经跟他说，他问我什么，我告诉他我持有这两个，是不是？但是我告诉他其他票也在涨了，但是他不方便讲了，是吧？这个反正怎么说呢？人生就是这样啊，一定要自己努力，没有，他没有不信任，他很信任，就是信任和买不买是两回事情，懂我意思吗？就是买股票这个东西啊，它需要自己知识的底蕴积累的。我跟助理今天也在讲，一个人做出来的事，说出来的话，你肯定是需要，这个怎么说呢？就是你看过的书，做过的事，炒过的股，决定了你的谈吐。他就是没有看过书，然后股票也不懂，只是永远听消息，所以他对买卖点啊各方面是很难把握的，是不是这个道理啊？听明白打3啊？对，是认识的，我才让他来听直播。我说你实在是不懂，你来听直播吧，是认识的。看我朋友圈发我这个东西，知道我做股票的，然后再从朋友圈导入到这个互动消息里来了。但是不管怎么样，他比别的人至少他还愿意学习，还来听一听，这点是好的。也有很多人是从来永远不会听，只想问我消息的，很多我身边亲戚啊朋友有很多这种的，对吧？所以但是没办法嘛，你亲戚朋友人家问你什么，我总是会告诉他我持有什么，但是涨不涨我不保证的，我不可能去跟人家说这个东西买肯定涨，那么现实我也无法预测的，是不是这个道理？听明白打3。这个东西我不可能这样说的，因为我也没有这样的把握，只不过事实倒过来证明我的判断还是正确的，是这样吧？啊，这岔开话题了啊，被他搞的。继续接下去讲，就是好的股票呢它就能涨。然后呢，昨天特斯拉美股特斯拉大涨 9%， 创历史新高1027，看到没有？好，那带动国内的什么宁德时代这些都大涨。特斯拉大家要知道，他老板说过这股价太高了，然后再加上疫情什么的，从900多块钱跌到过300多。特斯拉是今年就2019年年底的时候还200多块钱，1年半前，就去年6月份，就1年前，去年6月份176块到过，我们算200吧，涨到过900，那也就是说涨了4倍4、5倍吧，跌下来再涨3倍，哇，真的是最牛逼的股票了吧？涨幅上，然后市值比较大的，我们不说那种很小很小的股票，2000亿的块特斯拉。所以股价并不以老板的意志为转移了，老板说贵了，它依然是涨上来了。为什么呢？好的标的，新能源的标的相对比较少，然后特斯拉老板
发射火箭都成功了，大家对它各方面的这个都会认为它未来会不错的，对吧？如果这个火箭商用做得再好一点，再上个市什么的，这个它就变成首富了嘛，对吧？未来在他的手上。我们讲到未来的时候，就一定要谈到日本。我们一直说消失的什么30年，日本从1988年广场协定到现在，这个一直不要拍马屁，这个马屁一听，这个我就很痛苦，你知道吗？马屁拍在马场上，现世三杰，你前面举的2个人都把我踩在脚底下，我算个屁呀！你这个不要发这种话，听明白打3，我很讨厌看这种，这就是情商很低的拍马屁，一听就是拍马屁，就听了很不舒服的，好吧，先不要打这种字，看了我就受不了，就很反感，想呕，真的，真实一点不行吗？不拍马屁我也会告诉大家我吃什么，拍马屁我也不会多告诉你一个股票，就是这样。好，然后我继续讲啊。好了，他这个马屁一拍我都不知道说什么了。先说这个前面说到这个日本是吧，我记一下啊，记在本子上。日本等我回来拉回来，我们先讲这个国内的。国内今天板块涨幅比较好的免税概念里面一拉，哇，王府井出来了，王府井又再次涨停。我昨天在小节里面就说了，王府井这个问题啊，王府井这个问题啊，很难说没有提前走漏消息。证监会发函，可以发函关注一下。我写这篇文章的时候我还不知道他发函了，后来他发函了嘛，发函呢不痛不痒，这个东西要监管的，你知道吗？就很简单，4月20几号到6月1号这一段拉升之前买，就这一段放量买的人，买的比较大金额的，比如说超过5000万的，少几百万的就放了吧，超过5000万的，或者我们看一下成交量啊，他那个时候成交量开始1个亿、2个亿、3个亿这样往上堆加，那么2000万，超过2000万的其实有一个监测系统的，个十百千万10万百万千万，就8位数以上的资金的流转，它就可以直接冻结你账户的，冻结你银行卡和证券账户，8位数以上，8位数以下你几百万，哪怕你同样买了这个股票，它就不一定会冻结你。不要问我怎么知道，反正这是我知道的事情，好吧？所以亲身经历可以跟大家这样讲，所以他完全可以去冻结这些账户，然后去倒过来查他到底有没有做内幕交易，互相之间有没有人认识，互相之间有没有和知情者去有勾结，对吧？现在说查下来呢，有什么用香港的账户啊，就是什么的，他这里面大家可以看新闻啊，我这里不再展开讲啊，你这个里面自己去看啊，有什么马甲账户啊什么的，这个东西实在是，因为王府井它这种量能这种形态啊，对吧？它还不是说什么地摊股出来了以后变成这样，如果当时有个地摊股，你说这样涨了，它没有的，它就直接翻了1倍，就大概率，我们不能说100%啊，大概率也有可能人家运气好就买了这股票，是吧？就大概率它是有问题的，那么这个就要查一下。而且王府井这样的公司有问题啊，大家看一下股东，北京首都旅游集团责任有限公司是大股东，这背后啊查起来啊一拉一大串，听明白打3，这个我就不方便讲下去了，对吧？所以是吧？好，我们再来去讲日本。我们一直说这个东西啊，一定要与时俱进。人为什么要看书学习？消失日本30年，他们的股票他们的房价下跌，股票下跌，到现在都没有回到以前最高点。我们看上去它消失了30年，但是是不是这30年里面日本人什么都没干？不是的，日本的人均 GDP 啊，各方面啊都还是富裕国家，是吧？发达国家。你们可以看一下东京圈人均 GDP 是多少。更重要的一点是，
虽然500强的企业数量降低了，但是质量上升了。我写几个公司的名字。索尼，大家印象里是什么？索尼。东芝印象是什么？富士不要讲了，印象里就是胶卷的嘛。NEC 松下做电视机的，做电冰箱的，做这个录音机的，都是这种白色家电。我告诉大家，现在他们在做什么？现在他们在做新能源、核能、新材料。这一次这个日本这个叫什么制裁韩国，你就会发现很多半导体最上游的材料全部是日本垄断。就日本在高精尖科技这5家公司全部转型了，他们把他们的洗衣机的业务、电冰箱的业务、电视机的业务很低的价格都卖掉不要了，在这30年里面全部转型，而且转型成功了。虽然他们的就是营业收入、营收没有之前高，但是他们的增长在提升。然后呢，知识垄断就是知识产权的垄断数量在增加。这是我们未来一定会走的一条路，听明白了打3，就是消费到最后一定会从低端到中端到高端这样一个过程。那么买股票也是这样一个思路。为什么一些好的东西它能不停的涨？恒生电子为什么能不停的涨？你好好去想一想，为什么？我这里不做解释，我希望你能够自己想出这个逻辑，因为你自己想出来了，你就可以以后最少有机会去找到或者买入这样的公司。我有没有说过？我那个姐夫以前到这里还来听股票，现在也不来了，因为有一次这交流不是很愉快，是吧？后来姐姐就问我股票，他说他自己准备自己搞，我就跟他说了一个股票，恒生电子，他买了到现在，你们想想看那是几倍，对吧？恒生电子，我们来看一下恒生电子，他满仓不要动，19年年中40块钱，现在翻倍了。至少你不用提心吊胆吧，舒舒服服吧，是不是这个道理？好吧。然后呢，我们要明白中芯国际这个位置是我们现在直牛耳般的存在。那么中芯国际相关的那些概念股，我给大家讲过长电科技跟他做封测的。那么其他的跟他一起做这个生意的，自己去百度一下，我这里也不展开，1、2、3、4、5、6、7、8，最起码有8个股票，你看看和他合作的公司做的怎么样，业绩如何，是不是？所以希望大家能够举一反三，在学问面前，就是我们经常讲，特别是很多男的啊，不是说男生，男人，老男人，什么叫魅力？因为都到40岁50岁以后，你皮囊肯定是不行了。20岁的时候大家都年轻，40岁50岁愿意跟你交朋友跟你聊天，或者这个老婆更爱你，就是你的谈吐，你的谈吐包含了你所有的一切。陈道明为什么牛逼？陈道明是在演员里面相对来说学问比较高的，认可这一点打个3，不认可你也后面也不要听，对吧？你这一段可以跳过。陈道明说过一段话，这个我在抖音里看到的，采访他说有一次他到钱钟书家里去，家里全是书，他说他闻得到书的香气，他是说闻得到知识的香味。进去以后跟他聊天，他说那段时间他很浮躁，就明星嘛，影帝嘛，很浮躁，跟他一聊天一搭脉，他感觉自己很可怜。什么可怜呢？他觉得自己在学问面前很可怜，屁都不是。原话啊，他的原话，他说他跟钱老爷子聊天聊到后面，他觉得自己屁都不是，一下子就不浮躁了，然后就开始慢慢的喜欢看书，不断的看书。所以每个人在学问，我们说活到老学到老，我今天还在批评助理呢。我说有的人就是懒惰，但是你是什么？你不爱看书这一点是绝对不行的，哪怕你说你阅读理解差。我说所有人在学问面前都会心虚的像一个小丑，就包括我自己。
所以每天要学习啊，对吧？那么你身边的枕榻旁边的这个女人才会爱你啊，对吧？你讲出来话有智慧，有幽默，然后有学识，那不一样的呀，是不是这道理？绣花枕头一包草谁要呢？糟老头子，对，爱你这个身上有老人味，身上有老人斑，还是头发秃顶了，是不是？要那种底蕴，好吧？好，然后呢，我们来看节理。明日看图说话，明日看图说话其实可以拉到前一天，我就说昨天吧。昨天说了昨天就前天，新的跳空缺口有吸引力。有看到这句话的打一个3。新的跳空缺口有吸引力，说的是哪个跳空缺口？说的是哪个跳空缺口？说的是这个跳空缺口。今天回补应该吧？今天回补应该吧？那你就做期权，你买一手空不就行了吗？因为大概率是要把这个回补掉，那今天回补掉了，你平掉 ，OK。这个都美股新高之后会震荡，美股新高之后会震荡吗？美股新高之后会不会震荡？人家回踩一下，对吧？纳斯达克还没有，道琼斯直接回踩一下，纳斯达克收十字星啊，这个跟苹果有关系，苹果和特斯拉两个加速了，那苹果和特斯拉会一直加速吗？看好这两只股票嘛，这两只股票一旦调整，纳斯达克也调整，道琼斯已经开始回补了嘛，对吧？对今日北上资金有影响，就是昨天的嘛，只流入4个亿的。那我们再看今天，今天1个亿 1.4 就等于也没怎么流入，以前是每天40亿20几亿甚至更高的100亿都来到过的，看到吗？这一天100亿6月1号继续看分时缺口回补与箱体回踩力度。我就这一段话就前天这一段话就已经全部证明我这两天就是按照剧本走的嘛，这两天判断是正确的。但是它跟我只有的这两个股票也有关系嘛，我那两个股票并没有跟随它，为什么？我那两个股票跟随纳斯达克走了，那也就是说我只要等到纳斯达克调整，我这两个股票当心一点，是不是要考虑做个差价？长期持有是没问题，是不是要考虑做个差价？听明白打3，是不是在我脑子里就有这样的印象？我这里面一共有几个点啊？不是说一个话看跌，什么就猜跌猜涨50%概率，这没有意义。我说的几个点，1个点、2个点、3个点、4个点、5个点，全部命中啊！这是你们老师做关键点做的比较准的原因啊，要不然你以为啊，我是算命的，我能算到2963，他碰到就下来啊？不可能的嘛，穿越的嘛，没这个道理的嘛，对吧？然后再往下图上这里是有 CCI 有一些指标啊，有一些融资融券，我这里不再开了，你自己回去看一看，它现在是对这个半年线、年线还有50日线的这个回踩，对吧？上证指数日 K 线级别，日 K 线级别，它回踩这个2915点，半年线跟年线，你看半年线在2920点，说错了，半年线在2913点，年线在2920点，它就回踩一下，没有大的问题，对吧？它就按照老师的这个剧本在走嘛。继续用33法则。有同学说老师什么是33法则？我就不回答，自己去看我书里面或者自己去百度。33法则也不是我想出来的，网上也都有，自己去百度去。怎么可以就这么懒？这么懒的？听明白3。有的时候啊，一些什么双叉十字斩我再也不会回答了。爱学不学滚蛋。你账户亏钱关我屁事啊。就像对待蟋蟀群里的那些人，我就发一个图，就发我赚钱图，就气死你。你自己不学无术怪谁呢？
是不是这道理？连双向式你不是说什么很高深的问题，这种基础的1+1=2的东西你还来问什么呢？然后呢，这里说到创业板的这个大魔王的问题，创业板为什么能够独立？它往上攻，今天又往上攻，因为创业板攻击大魔王了。大魔王的最低点2173点，因为这根大魔王是最后的，这根突破了就直接创新高了，看到没有？大魔王小节里这个写到的这个资金不断的流入的问题，我们直接看这个数据吧，我也不点开了，我之前给大家看过的那个5月社融数据那个官网还有印象吗？我自己有记录的，就是5月份社融数据 3.19 万亿，同比增加了 1.48 万亿，然后对实体增加了多少？它有实体增加、企业增加、政府支出增加888都增加的，新增人民币贷款 1.48 万亿，同比增加接近3000亿，这些都会有部分会流到股票里的，这就是现在股票上涨的原因。听明白打3。因为我之前文章说了，欧美央行不断的在发钱，我们没有闲着，我们也在增加钱。那么这些数据我们在我给到大家的那个官网上你都查得到，中国人民银行查得到，央行的网站和这个社融数据的一个网站都是可以给到看到的，对吧？之前还写10号出，还有几号，7月份是几号出，6月份还有几号出，这个包括还出了 CPI、PPI 的数据，巴拉巴拉的，这都是你要作为一个股票，不是作为一个投资者你需要去看的。统计局的数据，它比如说早上9点半，你正好股票开盘嘛，如果这一次统计局出来的数据是不达预期，它比如说同比是下降的，你直接把股票一卖，因为大家预期水涨船高，这个水没有出现，股票却在涨，那是不是背离了？那你就一卖就可以了。听明白打3。当年5178大跌下来，也是因为突然之间把杠杆牛给掐断了，这是我预判会要裸泳大家快跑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理由，对吧？恒生电子还因此受罚了，它下面的这个公司给这种我们说的配资提供了方便嘛，对吧？嵌套在里面的，这个有的人配到后面一配10都来了，给100万给你当1000万用，一个跌停就亏光了那种。没声音啊，有声音打个6，有声音啊，对吧？当时杠杆一下子掐断，说这个不可以了，配资取消，要严打这个非法不合法的配资。那你是不是流入的钱变少了嘛？是不是这个道理？那这些东西数据哪里有看呢？我的公众号里啊，有些同学说老师我这个上班也不方便查这些东西哦，怎么办？ OK， 我给大家看一看。稍等一下啊，这个东西也就教一遍啊。先点掉公众号的任何一篇文章里去，对吧？然后点一下上面的船长，我开着摄像头，你不要进来了吧？你这个情商助理情商就很低啊！我开了摄像头，你们差一点可以看到他的脸。然后点一下我这个名字，就可以进到这个里面，是吧？这个发涨的人是完全，这里有一个古道秘籍，看到没有？看到没有？古道秘籍，点一下，它弹出来618什么什么，这都免费的啊！618黄金，把它点进去，它每天这个红颜色的字看到没有？红颜色字看到没？它都给你写清楚了，每天都要更新的。融资融券什么，转债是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这里你的个股啊，高点低点你自己可以输入算出这个618的数据的，对不对？然后还有历史回顾，点一下所有的文章自己去看，然后这里可以搜索这个几月几号以前的文章，或者你说一个名字，对吧？最后股道秘籍里面有微店商城，
微点商城里面除了我自己写的书，往下翻，不是说只有我说，看到没有？下面这么多书，这些书都是我看过的。有些人说老师你长什么样？微店商城里不有我照片吗？点进去，开店的初衷是什么？这些书都是我看过，我觉得不错的，分享。还在留言里不断的问什么书什么书什么书，我都写那么明白了，对吧？给这个以前大学同学上课的英姿飒爽，帅得不得了。关掉。就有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多同学是很懒，你知道吗？这些都很简单的，就什么都不知道。如果你连一个公众号你都不能发掘它的秘密，你股票怎么能够指望发掘一个股票的秘密呢？是不是这个道理？听明白打3。是不是这个道理？你连一个公众号你都没有办法去剖析了解，还在留言里输一个涨涨，没有鄙视的意思，我就真的觉得是懒，你知道吗？你怎么可能发现这个股票的逻辑，还问这个股票为什么涨，为什么是这个逻辑？你就别问，问了说了你也听不懂。逻辑一定要不断的提升。我给大家一直讲一些故事的时候就这样，如果我是助理，我就会选择助理外面看这个没有放这个摄像头的时候进来，一听我给你们看什么放摄像头了，就不进来，助理也不管的，也不听的。我一直让助理自己在旁边，助理我一直拿他做反面教材。为什么？恨铁不成钢啊！我也希望我的同学可以在股票上面赚钱，在工作上面赚钱，在生活上面赚钱，是吧？我一直给他打广告，也说帮助理去除一点阳台的库存吧，对吧？什么股票我也会第一时间跟他讲。他现在唯一的亏的那个股票，做口罩的泰达，可不是我叫他买的，他自己想要买口罩第二波，他认为美国疫情厉害了。其他的股票我跟他讲的全部是赚钱的。但问题是，有同学讲的对，不是所有人都传，但他可以学习啊。他最大的我吐槽的他不愿意学习啊。我跟你们所有讲的东西，他在外面都可以听到的，第一时间听到的，他没有这个兴趣，兴趣不在这里，你懂我意思吗？我不开玩笑讲，我那天问他封测3强是什么，他都不知道的。我想请问在座的这里有谁不知道的吗？封测3强，或者说你经常听的有会不知道的？我还问了他一个什么问题啊？我说你不相信可以我问他，我问他正川股份是投资票还是投机票？上海新阳是投资票还是投机票？你知道怎么跟我回答的吗？他说投资票。他说投资票。我说你去问问班级里的同学，我敢跟你保证80%的人都知道投机票，还有20%的人是从来不看群的大概。所以我昨天写了这句话嘛，他是真的就在我身边的人哦。天下古今之庸人，皆以一惰字之败，就是懒惰呀。说了没有用的呀。我就问你想赚钱吗？想赚的。看书吧？不看。学习吧？不学。你知道怎么办？对吧？我是为他好，我也不希望助理做股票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就聊这个问题，贵州茅台它现在1400啊，一路上这样涨，它当中是有3次比较大的调整的。我们就要做逻辑分析啊，我们按周 K 线来看，就很远很远的我们不看了，有3次。第一次是2012年，像慢牛一样的走了很长，走了1年。第2次在这里，第3次在这里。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次它是2012年走到了2014年，几乎走了2年，这个熊市从170跌到50几，等于腰斩了再腰斩。然后呢18年的时候跌了一下，还有最近跌了一下。15年是那次股灾，它都没怎么跌，200块钱跌到160，都没这3次大。15年那次就是5178股灾。这3次是为什么？我直接说答案吧，对吧？老股民是应该知道的。第一次2012年是因为酒鬼酒爆发塑化剂事件，
整个白酒行业全部受影响，走了大概2年的熊市，跌掉股票跌了60-70%股价，后来再起来，塑化剂事件结束，然后呢18年这一次是因为业绩不达预期，它的业绩明显出现了同比环比的大幅下降，那么买这个股票的人觉得有没有出问题？19年它又恢复了，而最近的这一次呢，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觉得不喝酒了不什么了，现在也创新高了。也就是说，像贵州茅台这样的投资类型的股票，除非右侧出现基本面比较大的偏差，在里面的人是不会卖出来的，而他们的每一次卖出来也会因为基本面的变回再买回去，创更高的新高。听明白打3，我这句话你把它记下来，就是对一个投资类的股票，除非基本面有这3次是比较大的变化，它才会出现明显的调整，否则5178的大跌都影响不了它很多。这就是为什么恒生电子和沃生生物我敢拿那么久的一个原因。这是投资票的一个理念，好吧？当初差价你可以随便玩，但是比如说你有1000万在里面，你100万随便玩差价，但你不可能把那1000万给卖得越来越少了，那是不可以的，对吧？系统性风险还有这个对它的影响是有的，5178那时候它也跌下来了，但是绝对没有像塑化剂啊、业绩啊这种，还有疫情导致业绩不好啊这种影响大。那最近就昨天嘛，他又开了他的这个股东大会，想要买他的人仔细看一看他股东大会，我看了，好吧，我看了，每年10%什么，大家自己去看一看，想买他的，好不好？这些呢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讲的。讲完了，我现在给大家说一下做这个指标。很多同学在问这个33指标怎么做，33指标昨天这个图跟那个指标都领了吧？领了的打一个3。393333是我们起的名字，今天创了历史新高，好吧？它从1000点涨到了1500点，也就是说你买这里面的股票，整体上是这一波涨 50% 左右，对吧？这33个股票，这33个股票怎么做呢？东方财富是没有的，我用的是这个银河证券，当然你还有一个叫什么东西啊？大智慧，还有通达信。都可以，很多软件都有做。银河你也可以。它怎么做的呢？这里有个功能，看到没有？功能我说一遍啊，这里有个定制品种，点功能，点定制品种，点组合品种管理。那这是我自己编制的一个指数嘛，对吧？你可以添加，点添加，然后你自己编一个名字什么的，添加你的股票的你想要的代码，比如说。我就实操一次好吧，自定义，比如持有沃生生物，那我这一个股票做指数，它就是出来就是沃生生物的 K 线嘛，我再给它加一个恒生指数好吧，恒生电子 Alt Z 直接加进去，恒生电子，但这个 Alt Z 加到那个里面去了。加到我这个里面，这里面本来就有的啊。好，那我就这样加吧。好，点自定义板块设置，点这个持有，里面有个沃生生物，然后添加恒生电子，就有了。然后我再添加一个上海新阳，对吧？就比如说你持有这3个股票，那么你就点一个确定，这里有3个股票出来了。那么我现在就要编制这3个股票的指数，点功能，点定制品种，点组合品种管理，点添加品种。比如说你的555吧，好吧，品种随便，你就持有个股，然后你自己设计一个名字，比如说阿猫阿狗阿毛，好吧，添加你自定义板块里面的持有，然后这3个要全选，这里有一个全选啊，不要零选一个啊，全选，好，上了3个，它这里有规定的1、2、3。它按照这模式加权什么就不管它固定的，然后组合描述你可以打发财啊，我要发财，好吧，然后点确定，好，刷新好，结束，添加好了，39355，记住它啊。
393555，好，你持有个股的指数出来了，这就是你持有39355，从持有到现在，就是我们假设这3个股票你都买一样多的情况下，就都买100万的情况下，你是从这个18年年底吧，1500到现在你可以翻2倍多，就是3个股票你持有到现在翻2倍多，300万就变成我们算3倍吧，好吧？对，3倍了，1500到4600 3倍了，300万就变900万，听明白打3，好吧？简单吧？很简单啊，我只说一遍啊，就自己可以根据你自己的个股去设置一下，好吧？教的没有什么了，最后感谢一下，第一名35班闫飞，第2名17班拉比克，第3名35班的披萨亨烫，34班晴空，后面并列啊，34班李姐 TT 杰尔赵敏孙健永祥长春树呵 SF 西 SF 啊，不是什么英文单词，大凯熊杰，感谢你们的支持。助理在班级互动时发现船员身边有一些退休人员炒外汇事宜啊，什么承诺收益 45%， 请大家一起注意，有贪必有居。或者发现船员身边有一些退休人员，反正还是这句话，任何承诺收益的都是骗子，好吧？就这样，你说有没有个别1%是真的有，你碰不到的，好吧？没有这样的人脉你是碰不到的，基本上都是骗子。什么 45%， 那根本不可能。10% 以上的就要赚你本金了啊，就拿你的本金了。听明白打3，千万不要去相信任何人，什么都是炒外汇给你什么的，这不可能的。继续看留言吧。对，留言好像有几个问题的，这个问题回答了。上海新阳的时间窗口因为双叉跟回踩啊，上海新阳我说了，昨天是双叉回踩，所以今天就来到了这个平台这个地方，今天很遗憾没涨没跌，纠结一天。这里写什么？达安基因在找老丫头，达安基因。老丫头怎么说呢？那之前老丫头首先要具备这个在压鼻子这里要极度缩量，对吧？如果我们就取50、60这个角来看的话，就你要把这个，因为我这个均线比较多啊，你自己去取消掉。首先这压鼻孔压鼻子挺大的，然后呢，你说的是最近的这一段嘛，然后呢，它下面的极致缩量呢，只有1天，也不是很多。老丫头一定要过这个顶。首先它没过，而且这个丫头也不是很圆润，鸭脖子也很长，它是之前已经走过老丫头了，之前的那一波，对吧？还可以，因为它过了，就这个点。那现在再来一次要过这个，它现在没有任何的买点，好吧？压脖子是买点，过压头颈是买点，压鼻孔极致缩量是买点，自己去看一下书啊。全仓盈利 50% 的，感谢老大。这位同学呢，他叫改名字，他还打赏了53块钱，留言18次，11次进，还蛮好的。改名字换头像，我看了他之前的一次留言，他是说他之前亏掉 70% 还是亏掉多少60%啊，然后全部回本，现在他说他盈利了。说老实话，我看到这样的同学是非常开心的，因为任何一个在这里讲或者是在任何平台去讲的，看到他下面的听他讲的人从亏钱到盈利，而这个盈利幅度还挺大的，是最欣慰的。我希望每个人都能够像他这样，好吧？当然我知道不可能每个人都赚钱，否则我这个变什么地方？我这个就不是古道船长了，我变财神爷了是吧？但这不现实。一切主要的，我只能师傅领进门，20%吧，方向我给你，80%还是要看你自己的，好不好？那这里他说这个我这个曾国藩说的啊，也不是我说的。就看书啊什么，对，爱上阅读是对的，让助理爱上阅读特别难，我已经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应该大概有个美女跟他讲可以吧，男的没有用。看到老师33里面有沪电，心里也就踏实了。沪电可以说一下，沪电股份其实以前说过很多遍了啊，沪电股份现在来看它是在一个横盘的这个状态，就是箱体，对吧？你觉得它没有走得很好，
但是我们把它看到周 K 线，看到月 K 线，你就会发现它是因为涨得太多了，你知道吗？它月 K 线这里有个很标准的双叉，看到没有？站上，这是2018年的6月份，沪电股份，我记得我是2018年的年底10月份跟大家分享的，对吧？有印象吧？有印象打个3。2018年的10月份跟大家说这个股票的，那个时候大概在5块钱、7块钱左右。那它这一路光涨到现在这样了。如果按照3块钱算，它已经涨了，它最高涨了10倍了。10bag 的股票，它当中一定是会有这样的问题，涨得多了。然后呢，当然它的业绩如果能够继续同比大增，那当然还能上。但问题现在就没有，现在就纠结在那个地方啊，纠结在那个 PCB 就纠结在那个地方。PCB 里面你也可以看啊 F10， 我们看到这个经营分析啊，你会看到这个 PCB 它的毛利 30%， 里面有一档股票啊，这同样也是做封测或者怎么样的，叫我这里面应该是有的，今天应该也是大涨的，今天正德牛逼啊，涨停。我不说那个东西的名字，我就跟大家讲，它的毛利同样做 PCB， 它的毛利就高于别的。你知道那家公司是什么吗？长电科技。虽然不是怎么又说长电科技去了，封测这样，我现在在说这个 PCB 啊。它的毛利要么我搞错了，就是我把沪电跟那个，我们来看一下长电科技吧。你看老师也犯错了，看吧，对，就是封测里面看到吧，所以我想怎么差不多，封测的毛利看到吧 11%， 但是金方科技的封测 37%， 说明什么？说明什么？对，现在就切换到封测了啊，正好这个同学也说到封测，说明什么？说明这个股票它在封测领域的话语权更强，定价权更强。为什么？说明它做的是高端的，它有技术壁垒的，它做一些12寸的晶圆的封测，其他的做低端的封测，明白吗？那同样从这个逻辑里，那 PCB 也是一样的，沪电股份、深南电路，我们都看一下他们的这个经营分析里面告诉我们，硬质电路板的毛利在 30% 左右，就是深南是 27.9%， 那个是沪电是 30%， 深益科技是多少？看一下啊，深益科技是差不多吧 28.9%， 我们算29嘛，都是在30左右。那就是说哪个 PCB 它可以高于40，就一下子比它高个 30%， 就是30的30不就是39嘛？那么那家公司你就要注意了，因为贵州茅台就是牛逼在护城河上面，它就是牛逼在毛利率高91%，怎么样？你拿我怎么办？我卖掉一瓶酒全部是利润，或者说就90是利润，还有9是成本，对吧？茅台酒 93%，你拿我怎么办？对吧？凉拌你就是 OK 牛逼，对吧？那叫什么来着？恒生电子，看到没有？为什么我要去买它？长期持有，然后跟亲戚朋友跟我说，你就这个东西拿着，看到没有？它的毛利是多少？看到没有？看懂我选股的思路了没有？毛利就是要买这种票，毛利很高的，它的就是它没有成本，就它成本很低，它都是赚钱的，对吧？除非又有新的挑战者出来，那是另外一回事情，那它的毛利就会下来，对吧？沃生生物看到吧？它的疫苗的毛利看吧 82，B 型流感什么这个什么东西 88， 主要的23价肺球什么的92，看到没有？看到没有？明白吗？我老师买股票不是什么闭着眼睛瞎买的，总是有自己的原因的嘛，是吧？这些东西其实都讲过。有些人说哇，总算学到新知识了，
我这些说的这些3年干货吗？我3年前就讲过了，听到过的打3。我3年前、2年前、1年前我都讲过毛利率、护城河的这个事情了。我选股的时候，只是有可能你新来的，或者你断断续续来听的。什么叫箱底的拿出来？3年前、4年前我都讲过了。你这么多人打3，看没有？哎，有的时候真的做老师的累不累？说过的东西，然后你说压箱底的拿出来，我真的一口血要吐出来。哎，好了，这个最后给大家，对，我书上都写着的。你像我书写了多久了，对吧？口老血喷。也没有，大部分是老船员，新船员还比较少的。只是有的人真的是3天打鱼2天晒网的，我知道的。你看阅读量就知道了嘛，一会儿嘛2万，一会儿嘛1万多，就是也不是来学习的，就是股票涨了来看一看，股票不涨嘛就对吧？最后放一首歌。For my lead, I found a girl, beautiful and sweet. I never knew you were the someone waiting for me. 'Cause we were just kids when we fell in love, not knowing what it was. I will not give you. 好，会唱的同学们一起唱。最好听的是他第一句。Found a love for me, darling, just dive right in, follow my lead. I found a girl, beautiful and sweet. I never knew you were the someone waiting for me. 'Cause we were just kids when we fell in love, not knowing what it was. I will not give you up this time. Darling, just kiss me slow. Your heart is all I hope. And in your eyes, you're holding mine. Baby, I'm dancing in the dark, you between my arms, barefoot on the grass, listening to our favorite song. When you said you looked a mess, I whispered underneath my breath, but you heard it, darling, you look perfect tonight. Perfect. Well, I found the one stronger than anyone I know. She shares my dreams. I hope that someday I'll share her home. Earnest. I found the love, respect, to carry more than just secrets, forgiveness, to carry love, to carry children of our own. We are still kids, but we're so enjoy in love, fighting against spirit. Odds. I know we'll be trust. Alright. R F E C T
什么意思呢？什么意思呢？完美等于承诺、真挚、尊敬、宽容、享受、珍惜和信任，就是完美。在这里用这首歌，这个希望大家的人生送给大家，希望大家的人生最终都可以非常完美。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听，下课。没有阿凡啊，今天直接结束了。